这是被央视点名的动漫，也是赵露思和蔡徐坤最喜欢的短片之一。虽未在任何院线上映，却成功入围多项国际大奖。如此优秀的作品，因它用了20吨泥土拍摄，被称为史上最重的动画。故事发生在南方临海，这里的人春天出生，秋天结束就会死去，故而称之为夏虫国。国人都认为冰是世界上最宝贵的东西，可是谁也没有见过。于是茫茫人海中，一名将军决定去寻找冰这种宝物。路上还认识了代表智慧的墨者和代表力量的武士，因他们志同道合，于是决定结伴而行。由于夏虫国靠近大海，想要寻冰那就得有条船，于是三人决定先前往西方的原始森林寻找神木。出道时还是春暖花开，三人闲庭信步，看了很多树木都不适合，森林里的神兽们纷纷送来木材，也都不是他们想要的。时间一晃就到夏季，墨者终于遇到了一棵参天古树，上面仙鹤栖息，想必这就是传说中的神木了。武士抡起2板斧就是一顿猛攻，神木就是神木，武士足足砍了1个多月。